罗纳为什么要加柠檬？很多人在喝科罗纳啤酒的时候都要加入柠檬，因为清凉的科罗纳啤酒和酸甜的柠檬堪称举世无双的绝妙搭配。喝科罗纳加柠檬的典故是在偶然的情况下流传开来的。墨西哥龙舌兰酒的传统喝法是喝一口龙舌兰酒再舔盐巴及柠檬，于是墨西哥人开始把柠檬随手放入科罗纳中，偶然发现柠檬的酸甜与清凉的科罗纳竟是绝配，于是此特殊的喝法由美墨边境开始。1925年，世界上第一瓶科罗纳特级啤酒由美德罗集团精心酿制而成。科罗纳的啤酒如今已经是世界销量第一的墨西哥啤酒，因为它口味独特。